道家的真相到底是什么？为什么我们的历史它存在着退步？上一个视频我们说到了道家失传的技术，辛追夫人的尸体千年不腐，在氧化之前还栩栩如生。肃杀单衣去掉衣领和袖口也只有24克，折叠能放进一个火柴盒里，乃至于我们今天最先进的技术也都无法仿制。但是道家真正失传，令我们感到可怕的并不是这些技术，还有失传的思想。在马王堆中出土很多失传的帛书非常多，有12万字，整理出来了42本古籍，现在也被编写成7大本书，其中有一本叫做《黄帝四经》，记载皇帝战胜蚩尤之后是怎么降服3秒9厘的，是怎么治理天下的。几千年来普遍流传的版本是说皇帝垂贡而治。什么叫做垂贡而治？指的是毫不费力气就使国家得到管理，安享太平。但是在黄帝四经出土之后大家都傻眼了。书中说皇帝有一个臣子叫做厉黑，有一个师傅叫做泰山之己。那个时候皇帝在战场上他遇到了蚩尤，活捉了蚩尤，然后皇帝把蚩尤的皮给剥落下来，做成了靶子，让大家来射，射得多的人还有奖励，把蚩尤的头发和首级做成了一面旗，高高的举起来，让每个人都看到，把蚩尤的胃填满了稻草，做成了蹴鞠，让大家举行球赛，踢得好的人还有奖赏，还把蚩尤的骨肉剁成了泥，拌在了韭菜里，分给蚩尤的部众吃。皇帝还下令，今后禁止触犯我的法令，禁止不吃我分给你们的韭菜，禁止扰乱我的民心，禁止违背我的思想。如果你们谁要是敢偷偷倒掉我的韭菜，私自立法，扰乱民心，违背思想，调动军队，那你们就可以看看蚩尤的下场。泰山之己接着说，这就叫做政乱。蚩尤得到了这样的下场，是因为他之前太过于残暴，就像月亮满了要缺一块一样。皇帝这样做也是遵从了道，让蚩尤怎么满了就怎么缺回去，只有这样才能制服蚩尤的部众和那个时代的野蛮人。后来厉黑又把这个思想传递给了皇帝的孙子，也就是我们口中说的颛顼帝。据说黄帝四经是皇帝亲手编写的书，敢做敢当，一点都不掖着藏着。后来的历史，皇帝被我们尊称为华夏的始祖，我们又被称之为炎黄子孙，所以之前的版本是有意美化了皇帝，那根本就不是真实的历史。然后我们再往下看道家失传的第二个思想，这个和我们每个人都息息相关，道德经。有人会疑惑了，说道德经不是我们传世宝典吗？怎么成为失传的思想呢？因为我们之前看到的道德经是被后代君王所篡改的，并且篡改了700多处。而真正马王堆出土的道德经叫做德道经，德在前，道在后。德是人的修为，道是自然的规律，虽然仅仅是顺序的区别，但当中思想却千差万别。我举几个例子，我们看的书上面写着大器晚成，而马王堆出土的帛书上面写着大器免成。原来老子的意愿和坚持、福报、大器晚成这种心灵鸡汤一点关系都没有，就是说顺其自然吧。如果你真的是大器，不要刻意的造作，也不用别人来造就你。我们的书中还写着曲则全，枉则直，而帛书上写着曲则进，枉则定。原来老子他不是想让我们委曲求全，而是想告诉我们勇敢的面对。我们的书中还写着语善人，言善信，而马王堆出土的帛书上写着语善信。而我们读庄子就会发现他最烦的就是仁义，说仁义都是鬼话，是把圣人故意的大道掩盖之后拿出来编造人的东西。而奇怪的是庄子也是道家继承老子之后最具有影响力的人，而为什么在道德经上又说语善人，言善信呢？这不就是和庄子的观点产生了明显的南辕北辙吗？读了2000多年我们都没有整明白，结果帛书出土之后我们才发现，原来老子这里说的语善信这整句话的意思和原本的仁义基本没有什么关系，并且平时我们所看到的道德经已经完全看不到关于修仙的内容了，而出土的帛书版却记载了人之灵根，先天成仙也。通俗点说就是古人知道人体内有一个叫做灵根的东西，如果加以运用，古人就能得道飞仙。所以真实的道家它到底什么样，或许在帛书中才能找到原型。他不仅看透了宇宙和世界的真相，还悟出了无数的道理，这让历代君王有了很大的反感。因为历代君王都希望底层老百姓不要太聪明，每天吃饱饭活着就行，也不要有什么任何的想法。所以如果让普通人都能领悟到道家的智慧，拥有了看透真相的能力，那儒家的等级分化、愚民的手段就失效了。这也是后来篡改道德经700多处真正的目的。而帛书版的道德经一经出土，再次让我们看到了道德经真正的面貌。而对于帛书版道德经，现在学术界依然采取回避的状态，他不愿意打破长久以来我们的固有思想，名字也重新叫做道德经才能出版。而今天这本书我推荐的它的内容都是马王堆汉墓出土帛书的内容，这个大家可以放心，所以这本书极力推荐给大家。